团结努力不怕困难，用小虾米对抗大鲸鱼，我们赢了，民众对不对？对。我也要谢谢在前面，在我的正前方所有的媒体好朋友们，这么多天来你们陪着我，刮大风下大雨，风雨无阻的为了这一次的选战所付出的辛苦，我有一在这里感谢咱所有媒体好朋友，能打感谢媒体朋友，鼓掌好不好？谢谢。